欢迎走进疯子说体育啊！我们来说一下中国羽毛球队啊，印尼公开赛的表现啊，特别是女单方面的王芷怡啊，在决赛中1-2输给了戴资颖。怎么说呢？王芷怡这名小将呢，确实在今年的表现也是非常的不错，拿到了亚锦赛的冠军。然后呢，尤伯杯作为中国队的第三单打啊，虽然在与韩国队的比赛中输了球，但是我们也可以说这名小将是潜力无限的，特别是这次印尼公开赛。王芷怡一路晋级到决赛，确实淘汰了很多世界知名选手，包括马琳啊、山口茜，还有何冰娇，确实也是把她的个人能力发挥到了极致。但是在决赛中，面对戴资颖啊，这位世界排名第一的选手，确实是很难打。虽然说王芷怡在第一局赢下了比赛，但是最后两局也是速战速败，在真正的综合实力上，还是不是戴资颖的对手。戴资颖呢？大家都说她是无冕之王啊。虽然没有拿过奥运会冠军啊，这些重要级别的冠军，但是在国际羽联举办的这些巡回赛、公开赛中，戴资颖的冠军是一大堆。特别是面对陈雨菲，陈雨菲呢，本来就是目前中国女单的 number one，但是面对戴资颖的时候，陈雨菲那战绩简直是惨不忍睹。所以说呢，现在戴资颖确实是中国女单的头号劲敌，看有没有人能够站出来直接扭转与戴资颖的交战历史。确实呢，戴资颖是中国女单未来在国际大赛上取得好成绩的头号对手，我们真的应该好好重点研究一下她了，不然的话，我们未来几年之内在国际羽联的一些女单重要比赛中，真的，如果面对戴资颖在决赛中肯定输的概率是非常大的。特别是陈雨菲一直过不了戴资颖这个心魔，我们要为中国女单加油，要为中国女单加油鼓气鼓劲儿，让中国女单一定要有能力、有信心去战胜戴资颖这位劲敌，否则的话，未来不管是世锦赛还是奥运会，女单冲击冠军这个希望就不大了。所以说必须要跨过戴资颖这道关，不管眼前的困难有多大。好了，这期话题我们就聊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